Hello， 大家好，欢迎回来。如果大家第一次看到我的视频啊，我叫杨洋，生活在温哥华。那我刚开始启动我的长视频1年的时间，也就是我已经做了1年的博主，可能咱们第一次见面哈。我在视频里面主要是分享一些我认为啊，就是大家博主嘛都有每个人的这个认识是不同的，我分享一些我自己认为非常有效的养老有效的抗老养生的小方法。我现在坐在客厅里面，我们家这个地方刚刚下了一次冰雹，冰雹就是几分钟之后雨过天晴，看就是太阳出来了。我不知道这个太阳它能持续多少，因为在我的前方已经乌云密布了有，所以大家将就着先看。其实今天这个视频我已经考虑很久了，就自己一直在观察自己关于脱腮痘的问题。我是从怀孕开始长痘痘，然后在整个的孕期啊，那个痘痘啊，就是真的是多到不能行。我从来没有见过任何一个女孩小腿肚上会长痘，大部分集中在这个腮帮子嘛，所以今天咱们就讲脱腮痘嘛。但小腿肚上曾经冒过那么1-2颗，我都惊到了。我心想，我这个东西是怀了是个啥东西啊？怎么毒性这么大？我儿子今年10岁了，我儿子是5月份过生，我是4月份过生，我们俩都是金牛座哈。用10年的时间来解决掉了我这个痘痘问题。那在这10年的过程中非常的坎坷，我经历了非常多，什么青汁啊、168呀，什么啊，反正是你能听到的，吃齁腹的。你看这个天就是这样子，大家将就着看哈。什么生酮饮食啊，你看到的，你现在认知到的 YouTube 上，那个时候国内的视频平台还没有那么发达，但是你所看到 YouTube 上你认识的那些大咖的，什么保养的、去那种美容的、抗老的、什么养生的这些博主的 YouTuber， 我都关注过。我的状态是这样子哈，我怀孕之前只有82斤啊，虽然说再也回不去那个年代了哈，但是我成长就成人之后体重最低的时候。怀孩子的时候呢，我就非常的担心。我担心什么？我担心孩子营养不良，我担心我的身体状况 hold 不住他，就是这样子的一个状态。所以从我的心理出发，我就很想多吃点好吃的。有可能就是在我发出来那1-2颗痘痘，其实已经告诉我我那个时候很瘦啊，或者肠胃已经出现了一定的什么问题。然后在怀孕期间又过度的饮食。过度到什么程度呢？我刚才说了，我孕前是82斤，后一次称体重是在妇产科医生那里，最后一次检查是74公斤。我相当于长了一个自己，非常的恐怖啊！那个时候不懂吧，第一胎我也不懂，我只知道我瘦啊。第一次检查的时候，医生说我的身体状况这差那差，缺这缺那，我就使劲的补啊，之后就造成这样的一个问题，结果孩子生下来只有7斤，剩下的体重全部在我身上。暴饮暴食，就怀孕期间不停的塞自己，那个真是塞，就是我是硬吃的，硬想让自己把营养传递的给孩子，但是一点这个知识都没有，你知道吗？真是没有知识，太恐怖了。然后这个痘痘就一直没有好，不管你用什么样的方法，它总是会出来。所以今天这个视频呢，是想分享给跟我一样，你是因为这种激素产生的，就是以下颌线或者是耳周哈，它有时候会蔓延在耳周，甚至有时候到脸上也是会有的。从这个地方它就蔓延起来，这边脸呢，然后下巴这儿都长过，甚至头上也长过。就严重的时候，你就整张脸没有一个什么好的地方。所有符合这个特征的痘痘哈，都在咱们今天的这个讨论的范围之内。那这种痘痘一般长在什么样的人脸上？比如说你25岁之后，你还在长痘痘，而且你吃的这些东西啊，喝的这些东西，用的这些东西都不管用，就是你不管涂啥，它都没有什么太明显的效果啊。然后再一个就是说，青春期的孩子也有可能会出现这样子大幅度长痘啊，也是有这样类型的哈，我都把它叫做内分泌啊，就是内分泌失调。咱们管是激素问题的痘痘，其实就是内分泌失调的痘痘。今天咱们就主要讲这种痘，大家可以对照一下哈。如果你是这种痘的话，请持续听下去。我长这个痘痘是因为怀孕，或者是经历过人生中的大的一些变化呀。总之，是因为心理压力，或者是因为生活的一些变故啊。
之后就出现了这个情况。如果你仔细去观察一下，就是仔细去体验一下之前发生了什么，因为咱们的皮肤的所有的变化，它都不是没有原因的，有极少数的原因是因为你擦了什么护肤品，当然你这个护肤品一停或者一更换，这个状态立马就会好了。它并不像痘痘，你就是用啥护肤品可能都不太起作用。还有一类人呢，就比如说因为你的饮食结构的改变。什么叫饮食结构？就比如说你从中国到海外，或者从海外回中国，这个也是有很大的这种变化的，都会有一些饮食啊或者作息上的这种变化，也会出现这种问题。一旦出现这些问题，如果你没有去关注它，或者是改变自己的话，它就会持续的这么下去啊，这就是这样的一个痘痘的一个特征。那原因是什么呢？就像刚才咱们说的，其实原因很简单，就是激素紊乱。对于我们来讲，肯定都是什么不健康，对吧？这个东西是从哪里出现问题的，我们就先找到了根源。那根源就起源于咱们的肝脏。所以说，如果你开始出现类似于这种痘痘的问题了，首先要关注的是自己的肝脏，甚至我可以说，现在很多亚健康人，哪怕你脸上没有痘痘啊，长痘不一定是坏事哈。我一会儿会跟大家来解释。当然了，你如果是严重到一定地步，你当然能在医院里面去查到你的肝脏问题了哈，你的肝功能啊这样问题，那就更不用说了。但是像我们这个问题哈，就只是说现在长痘没有出现任何的这种不爽或者身体状况的这种问题，你是真的查不到的。但是我在这个视频里面，我告诉大家就是肝脏的问题。我们的肝脏呢，它其实负责我们的这个性激素的调节和代谢的。那一旦肝脏出现了问题，它第一步就影响了一些我们的激素的分泌。肝脏它是一个长期的一个大功效型的一个脏器，它工作的强度是非常高的。它一旦出现了问题，它首先影响的就是激素分泌。为什么？因为你这个激素分泌啊，在我们身体里来讲的话，它不需要很多，对吧？它不多，但是它轻微的改变就会给身体有一个大的这样子的一个反应。那它同时也会帮我们去代谢掉一些我们用不到的一些激素，同时它可以把雄性激素变成雌性激素，也可以把雌性激素变成雄性激素。它有一种这种调节平衡的这种功能，把这种代谢掉的这种激素直接通过我们的肠道跟我们的这个肾脏排泄出去。就说到了为什么我认为长痘痘目前看来是一个对我们健康来讲的话，是一个敲响了一个警钟，是一件好事儿，不是坏事儿。因为你现在能看到的是长痘痘，你知道的是你的这个性激素啊，这个不平衡，但是你可能不知道的是其他激素也有可能不平衡。我们比较熟悉的胰岛素，其实跟我们的肝脏都是有密切的关系的啊，我们看不到的，我们体验不到的，不到病的那一步，你不去医院检查出来确诊你得病的那一步，你是感受不到的。但是它是不是没有发生？是不是没有波动？如果你现在你的有长痘痘的问题，起码给我们敲响了一个警钟，让我们去关注我们自己身体。如果你持续的让这个激素紊乱状态了，它很有可能导致什么？导致癌症的发生。所以我认为这就为什么我说长痘它不一定是坏事，它是帮你去一步一步的提醒你让你今天看到长颗一颗痘，明天我再给你敲一个钟，再让你长出来一颗痘。其实它是在无数次提醒你关注我，关注我。如果你要换一个方式来理解的话，你看是不是它也不是什么坏事？所有的刚才说的这个激素不平衡，因为它导致了我们的这个油脂分泌的过剩。那这个油脂分泌过剩我们不用管它这个油脂里面它有什么东西是不是我们油吃多呀，是不是怎么，你不用管它，你只把它想象成一个就是我们本身需要把这些油脂过剩的油脂排出体外通过其他的方式排出体外，但是其他的方式它没有办法进行，或者是太多了它来不及排这些东西，那我们身体就强制性的要把它逼出体外。身体呢，它就通过这个自救的形式，让它就是快速的从我们的这个面部，因为我们的面部其实是我们是阳气最足的地方，因为热是往上蒸腾的嘛。身体为什么穿衣服是不是戴手套就是我们这个人的脸设置它其实就是一个散热的。在这里面想跟大家讲讲异维 A 酸这个东西人一辈子就这么对吧？就那么短短的几十年，女孩子漂亮也就是那个20年。所以说呢，如果你在你
最漂亮、最青春、最需要美的那个阶段长痘痘的话，我也建议大家去吃异维 A 酸。但是呢，这个异维 A 酸呢，一定要在医生的指导下去服用。为什么？因为它对我们的肝脏有非常强的伤害，就是它会伤害我们的肝脏。刚才说了，这所有的长痘问题其实就是我们的肝脏的问题。那我们不要去怎么样揠苗助长，对不对？它可以在一定的时间段帮你抑制住这个痘痘。那有些人他就好像是完全的这个身体里就 totally 都改变了，之后再也不会长了。但是也有很多人会复发，甚至复发完之后会有更恶劣的这种情况啊，所以大家一定要小心。但是我真心建议，因为我也长过痘，我知道那个感觉，就20岁出头正是这个爱美啊，然后找对象的这个年龄阶段哈，女生我真的是太理解了，所以可以去实在不行的话，去医院吃这个异维 A 酸，但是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个玩意儿，它是能少吃咱们就少吃哈，能不吃更好。用今天我说的方法，如果大家可以尝试一段时间，能改善这个痘痘问题的话，咱就不要去吃了，因为它毕竟还是会伤害到我们的肝脏。还有一点想再次提醒大家，就是说我们很多人长痘痘去医院呢，他从各项指标上来看哈，他不会发现你什么问题。有一些女孩哈，她会去医院看那个过敏，他就会发现他这个过敏啊，那个过敏啊，这个不敢吃啊，那个不敢吃啊，这些东西一会儿咱们都会聊得到。大部分的人去医院查你是一个亚健康的状态，就是你好像觉得你这个指标全部都在一个正常的区间之内，但是这个痘痘就是怎么样治。怎么样擦，用啥都弄不好，这个真的是非常正常的。以上大道理就讲完了，接下来呢，我想提几个问题哈，所有长痘的姐妹们，大家一定要听好了。为什么我们的肝激素调节会出现问题呢？为什么？就是这个东西到底是从哪里来的？为什么会出现问题？就是好好的，我不是生下来就长痘，对不对？我们好好的，为什么它就突然出现问题了呢？第二个问题就是我如何控制我这个油脂的分泌？你不要跟我讲什么激素调节，我这些大道理谁都懂。你告诉我你怎么样激素调节？你做什么可以激素调节？就是我们要通过什么样的方式不让这些油，就是过多的油产生，不让这些油从我们的脸上，从我们的这个最美的这个部位排出来呢？第三个问题就是如何让我们身上的垃圾排泄干净呢？就是不要让身上留这些垃圾。为什么要考虑这个问题呢？是因为我认为这个痘痘这个东西它就是一个排毒啊。其实说排垃圾，其实说就是排毒，这个排毒真的是很难去理解。不管你排的油味也好，你挤出来的脓也好啊，你这个发的炎也好啊，它都是我们身体出现问题之后的一种排异，就是把不需要的造成身体问题困扰的这些东西呢，我们的身体它自己有功能，要把它强力的排出来。那我们如何让身体里面的这些代谢产物通过正常的渠道让它全部的都排泄出去呢？就这三个问题，你可以仔细的思考。如果你解决不了这三个问题的话，你这个痘痘就不可能解决好。成分这一块其实我发了很多视频了，就关于往脸上擦这一块，这个东西它只能起到可能10%最多的功效，它起到一个辅助性的作用。其实回答这三个问题根本不需要什么大智慧。在中医里面，肝为木，脾为土。那你的木出现问题，我们首先要检查一下是不是脾。为什么检查脾？因为脾是最直接的，你能控制住你的身体能吸收这个营养，或者是不能吸收那个营养，你控制不住。但是我们能控制住我们吃进嘴里的每一个食物，对吧？我们能控制住我什么时候吃，我吃什么，我吃多少，这个是我们能控制住的。而这一切看似很简单，但它直接会影响到你的脾的运化功能。你的脾出现问题了，第一个影响的就是你的肝脏就是这么简单或者是你的肝脏出现问题了也会影响你的脾，就是一个相互之间联系的这样子的一个状况。那我们就想，那脾胃失衡之后，它会出现一个问题，就是说食物没有办法运化这就是为什么你吃到身上的食物你吃这么多，你可能还会缺乏某些营养。这也是我们现在目前能从视频中、从平台上能了解出来的西方所谓营养学，它会告诉你现在的人缺这个营养，缺那个营养，然后你出现的这种状况是因为你缺这个，你缺少那个，你缺少 VD、VA、VC、VE， 你缺少鱼肝油，你缺少欧米伽。那我们为什么会缺少这个营养呢？是因为我们吃的不够吗？
不是，我们现在吃的谁家都不缺吃了，这不是说我们缺乏营养的问题，我们不要把这个责任放在我们的食物上，放在社会上，放在这个营养上，忽略了我们自己，我们是不是改变了？我重新去检查10年前自己出现这个状态的时候，我就发现啊，我原来是做了这种吃的多，普通可能吃肉很少，但是为了长肉，为了让孩子更好，我就大量的补充了高蛋白、高营养啊，每一天少不了炖牛肉啊，每一天少不了这个橘子啊，水果吃了我一生中所有的水果。我都是在我怀孕中，真的，我平时不是那么爱吃水果的人，但是我怀孕，因为整个体热嘛，就想吃点冰的，想吃点凉的，吃点爽的那种东西，酸酸甜甜、凉凉爽爽的，哇，那橙子、葡萄，总之水果吃了我一辈子的水果，我一辈子就上半辈子都没有吃那么多水果，就在我怀孕期间吃了。所以说这些东西你再去反观，你就会发现，哦，为什么会出现这个问题？一个是吃进去的东西，再一个就是你运化的过程中，你吃进去的，它没有办法帮你运化，没有办法帮你吸收，没有办法把你所身体需要的营养输送到它该去的地方。为什么？因为它受伤了，它受伤，它做不了那么多事情，同时它没有办法帮你排出去。如果你把身体想成一个整个的一个工作流程的话，那你这个头1步2步，已经出现问题了，咱就不去考虑它后面其他的这种步骤了，因为后面其他步骤对于我们来讲都不是主动的，就是我们没有办法主动干扰的。不能说我们心脏有问题，我们让它少跳2下，我们多呼吸2口，这都不是解决的问题，对吧？我们最能主动的去控制，其实就是我们第一步，让我们吃进去的营养物质怎么样尽可能的被我们身体吸收，让我们身体不缺营养，从而让我们的细胞就是更健壮，不去伤害我们的细胞。这个时候我们就知道了，哦，原来我们的肝脏问题很有可能是跟我们吃东西的状态有关系。现在肠胃问题应该成为一个很普遍的问题，我觉得很多人都有这个问题。为什么？我就不用去检查，不用去医院，不用看任何人的数据，因为我们现在吃的都不行，我们的吃的习惯不好。当然食物有食物的问题，但是对于我们这个机器来讲，我们的机器已经出现故障了。上面这些思路了解之后呢，我们第一步要做什么？就是排泄。如果你有任何的便秘，如果时间很久的话，你一定要想方设法让它先排泄出来。你可能会用一些比较极端的手法，比如说灌肠啊，有人会用这个东西，也有人会告诉你这种灌肠疗法，1个星期搞1次哈，我是不建议啊。这个东西本身就是反人类的，你用它来临时抢救或者是治病，我认为是可以的，但是你把它当成一个长期频繁的一个保养方式，那是肯定是错误的。你在 YouTube 上搜，你就会发现啊，这样的人群非常的多，这种崇拜这种灌肠疗法人群非常多。如果你是长期便秘，你可以去尝试一下，你不能一直堵着。你说吃药都不行的话，你只能用这个方法啊，就是暂时性的，先让自己舒服下来，先让这个毒素不要在身体滞留太久，排泄出来。那第二步就是运动啊，除了排泄之外，我说的运动是不伤我们阳气的，就是不会伤到我们的津液的，就不会大汗淋漓的那种运动。而是说，我认为很多现在的人哈，尤其是女生，像现在上学时间久了，你坐班时间久了，经常坐在那儿不动哈，然后就会出现这样子身体不动的这样问题。那么运动呢，其实是可以帮我们强健我们的脾胃功能的。扭一扭，我们肠子几米长啊，你不动它，它就是死水。第3步就说到非常能见效的一步，就是辟谷。或者是你说断食也行，我认为辟谷是一个非常好的可以重启我们脾胃功能的，就是你用得好，你这个方式要正确，你是可以重启你的整个脾胃功能的一个方式。就是我们现在实在没有办法了，我没办法，我们已经受伤了，那我们需要养它需要重启它，你不可能说就是一下就好了。但是辟谷是一个让身体可以重新开启，让你的脾胃可以重新一点点感触你吃进去的食物，然后一点点启动它的这个自愈功能，就像你去照顾一只
受伤的小猫一样，一滴一滴水的去喂养它，让它越来越强健，越来越有力气。当然，皮肤问题本身就是一个健康问题的晴雨表。你尝试辟谷之后，然后你慢慢的去维护好你这个脾胃功能，起码在这很长的一段时间，你都会体会到这个辟谷断食带给你的身体上的改变。那我平时用的方式呢，就是最多不超过3天。我认为是辟谷完之后的1到2个月的时间，我认为是最重要的。因为咱们都可能一时作气，比如说我就3天我不吃饭了，我说的辟谷是不吃啊，是真的是不吃，你只喝水，连牛奶啊什么咖啡都不要喝，你可以喝一些水，我连果汁都不会喝，因为果汁太寒凉了，会伤一些脾胃，尽量的减少剧烈运动，减少强力的工作哈。比如说你这几天在家放假，你就可以尝试一下，尽量的去 hold 得住自己的这个精力，就是你在辟谷这几天，你不要太去张扬自己，你要少想少看少听，少去做事，少去动。你说我坚持不了3天，1天也可以，1天也是有效果。刚才说我说就重点是接下来就是第4步，辟谷完之后呢，我会1个月的时间会选择过午不食，就是你开始慢慢的去吃进去食物，一定要从少量和好消化的食物开始吃，吃一些稀粥，放一点点盐，吃点咸粥，放一点蔬菜啊，先肉类的，可能前2、3天你辟谷完之后开始吃饭的前2、3天不去吃肉类的，慢慢进入肉类的时候呢，不要吃大块的牛排、猪排、炸鸡，你就吃一些碎的肉末啊，炒菜的那种小肉片儿，哎，当成配菜吃点，以软粥、软饭、软面条为主。然后呢，你就开始正常饮食，比你之前正常饮食要减少个1/3，七成饱就可以了。但是呢，要坚持起码1个月的时间做到过午不食。接下来第5步，那经历过这1个月过午不食之后，我们就回到了一个正常饮食的状态。我只建议你3餐尽可能的定个点，和晚餐要早吃啊，晚餐不要超过8点钟之后，并且3餐不要吃撑，你撑着就是伤害。第6步，那在我们正常恢复饮食之后呢，那也有一些人可能会发现好像并没有太大的改变，但是我相信大部分的女生在这个时候你已经拿捏住了啊，你之后你一辈子都不会再长痘了，或者是说我们本身确实是长痘体质，就比如说无论是我们的肠胃问题，无论是我们的肝脏问题，无论是我们的基因问题，我们没有办法控制，我们只能控制自己，只能去维护它，可以尽可能正常平稳的状态。所以说我们可能会需要一生去维护它，去拿捏它。但是有一些女孩可能经历到这一步，前5步做完之后还会有这样问题，那就要讲到第6步，就是平衡我们的心理。有痘痘的朋友，我就真心建议大家找一个可以抒发情感的方式，爱唱歌啊，爱跳舞啊，爱健身啊，爱爬山呐。那这个时候我还是不得不再次推荐我受益匪浅的这个放松疗法。那接下来就是第7步，那以上6步做完之后，那我相信你在差不多2个月到3个月的时间，你能从脸上能看到非常明显的变化。当然了，我们不要去折腾皮肤哈，在这一阶段呢，咱们就精简护肤啊，或者是冒出来1颗痘痘、2颗痘痘，点涂用一些过氧华苯甲酰啊，或者是水杨酸的成分，不要大面积的去刺激皮肤。A 酸耐受你就持续使用，如果 A 酸不耐受，在这个阶段我们不要去刺激它。那么第7步就是坚持。我所谓的坚持是，起码你要把以上的这2、3个月的时间啊做到，尽可能的做到。然后呢，我们可以以比如说半年为单位，或者是1年以单位来一次整个全套，就把它当成一个调理维护的一个方式。我们本身肠胃脾胃比较薄弱，比如说基因里面带的问题，这是我们很难改变的，但是同时也说明了我们可能在这个方面它就是跟别人不一样，可能就是比别人的差一点，所以我们可以把它当成一个保养或者是一个养生的方式。那么现在正值春季，也是养肝的非常好的时间。那与其说我们很多人在去讨论如何的健康饮食、戒糖、低碳之外呢，这本身就不是食物的问题，而是我们的身体出现了状况。你戒它是没有用的，对吧？就是治标不治本的。所以我们长期的健康来讲的话，我们起码给自己养成一个健康的一个饮食和生活方式。那这个痘痘呢，其实目前在我看来，它只是说真的不会讲话，但是呢，它又在声嘶力竭的去
想告诉点我们什么，只不过我们现在很难去理解。好了，那以上就是今天的视频。如果大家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别忘了先关注我的频道，也可以转发给身边有需要的朋友们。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拜拜。